看我的九阴白骨爪。没有小闺女不喜欢做美甲的吧？今儿嘛，咱们就花87块钱做一个贴甲片的自助式美甲。这边的钻和装饰品啊，咱们可以随便选。你要是想把这一些钻都贴在你的指甲上，只要能成像啊，都可以。从修甲型到去死皮都非常的细心，用的都是甲片粘合剂，不伤本甲，而且牢固时间还长。手指不够长，甲片来凑数。如果你们不愿意贴甲片的，也可以选择他们57的本甲自助美甲，也是钻石跟款式随便选。这老板特别贴心啊，怕咱们做的过程中饿得慌了，给咱们免费的准备了饮料还有零食。这贴了甲片就是不一样，这个手里面都高级了。有想做美甲的，直接带头过来就行。这个位置就在开家写字楼的14层14150室。